周文英将所有网络诈骗集团从柬埔寨清除出去。柬埔寨国家打击人口贩运委员会副主席周文英本周三接受媒体采访时表示，尽管柬埔寨政府和军方领导人正忙于应对边境紧张局势，但当局并没有停止打击网络诈骗集团的斗争。周文英说，因为边境冲突发生后，公众看到的有关我们工作的报道越来越少了，但是其实我们仍然在持续工作，并致力于完成任务。我们正在履行承诺，将所有网络诈骗集团从我们的国家中清除出去。周文英强调，近期柬泰陆地边境的关闭虽然对两国关系不利，但却为柬埔寨当局追捕犯罪集团创造了有利条件。边境关闭后，他们的行动受到了限制，所以我们更容易追踪这些罪犯。我们还知道，很多网络骗子来自泰国。周文英补充说，